所以中国武术的东西有一个差别，就是什么？它不是创造出来的，它是发展出来的。它是发展出来的，发展出来的就是说，它有一个源头，它有一个苗，它有一个种子，它有生出苗来，它有慢慢长出根，长出茎，长出枝干，长出花，长出叶，这是发展出来的。不是现在很多的拳，很多东西它是创造出来的。它为什么创造？针对某一种的市场需要，或者某一种的运动需要，针对某一种特定需要而发展出来的。而创造出来的一个东西，创造出来的东西跟发展出来的东西最大的差别在哪里？一个适合通用，一个适合中短针的，一个单一目的，是不是？创造出来的东西通常离开那个它的创造目的的时候。都不好用，是不是？发展出来的东西怎么用都好用，因为什么？因为经过长久的很多人的使用，很多人不同目的的使用，它才变成这样的东西。你们去看嘛，所有的，比方你巴黎时装秀那种衣服是创造出来的。它好用吗？它不好用嘛，是不是？这种衣服是什么衣服？这种衣服就是发展出来的啊，人家就一块布挖一个洞，套下去啊，旁边也没有，就一根绳子一扎，是不是这样子？它是发展出来的，怎么都好用，听不懂？所以发展出来的东西啊，你就要去注意什么？注意它是怎么发展出来的，它为什么会变成今天这个样子，然后再往后，它会怎么发展？它应该要怎么发展？这些不一定是我们看得到的，因为一个东西的发展不是有的时候不是10-20年、20-30年，不是50年能看得到的，晓得吗？但是它在发展中，我们看不到它将来的发展，可是我们可以去什么？去追溯它过去的发展啊，才可以明白它的理嘛。我觉得就是很赞同老师今天讲那个效率这个。谢谢，对。老师画这个图，我感觉它就是身体松的状态。对。为什么要松？让你的身体感知到各个部位的重心。对。让你利用这个重心去做有效率的事情。手的重心。重量还是重心？重心。然后手的重心。躯体的重心，那我感受比较深的是落胯这个动作。在做这个长时间的健行 hiking 的过程当中，如果能够把握这个躯体的重心，时时刻刻落在行走的过程当中，落到2只脚的胯上，会让你省力很多，对，而且不容易受伤。对，那手的话比较难，因为我们比较少打架，没办法那个很快运用手的重量去击中对方。对，所以说这个在就是说这几年当中，我觉得这个落胯这个东西是对你这个长时间行进啊，会有非常这个有效率，然后避免受伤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手段。对，谢谢你的分享啊。对，这是我这个其实手更应该这样子，因为我们使用手的时间更多。我们不是你手一拿起来，刚才讲嘛，它跟地心重力的关系就产生变化了，
所以你们用手多，我们用手多，只是我们用手用的太过习惯了，没有去注意。那你在 hiking， 因为你用腿的那个怎么讲？那个强度比较大，所以比较会去注意到。我们一般用手没有那么大的强度，所以这边差多一点，那边少一点，你不会有感觉啊。那他刚才讲这个也是，我前不久到大陆去也是一样。本来气象报告它是很热的，最高是30几度，大概是夏天。结果一去了1个礼拜，突然变冷了。那我的鞋子带有凉鞋啊什么哈，然后不适合，要爬山啊什么，我就去挑鞋子嘛，买鞋子。现在大部分的鞋子都是什么？都是有减震功能，都是有减震功能的。现在越流行的鞋子越是有减震功能，这么厚。我去试穿那个减震功能，你感觉不到地，地是非常坚固的 ，solid， 是不是这样？你感觉到地的时候，你的脚的每一个地方会感觉到跟地的那个重量分配跟关系。可是你穿那个减震鞋子的时候啊，你会感觉脚有些地方是空的，就是说它没有地的回馈，它是空的。他们的理论是说啊，这个是帮你减震啊，你去走路啊，或者你爬山那个减少膝盖啊，减少身体的重量。可是我认为这是不对的，因为我们有髋关节啊，我们有膝盖啊，起码这2个大关节是它的功能是什么？它可以做减震啊。那为什么现在人不用这2个关节减震，而用鞋底来减震？就是因为他们不会用这2个关节。所以我后来就尝试啊，在北京到故宫啊什么，你看我故宫拍那个照片，我穿的是什么？我穿的是那种北京布鞋那样子，我就要试啊，走1-2万步行不行？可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刻意的在走路的时候啊，我一个步下去，我就这个重量啊，我就让我的胯跟膝盖，所以你不能再往前去。我就讲嘛，你在走路的时候，你不能把重量往前推，往前推的时候，你就第一个，你用不到这个胯的往下的，我们讲的落胯，你用不到胯的往下落的这个减震功能。第二个，你推到膝盖了，膝盖往前了，又用不到膝盖的这个减震的功能。所以现在的人一般走路，他这2个关节的减震功能他没有了。所以当我们在走路的时候，你要走很久的路，你的每一步你落下去的时候，你要刻意的把从这边落到这边，要从这边落到这边，把这2个关节的减震功能把它发挥出来。当你这2个关节的减震功能发挥出来的时候，那个减震的力量，减震的那个是很大的，那比汽车的那个避震器大，因为它是可调整的嘛，它是可调整的，晓得吗？所以我们的身体自带减震。那今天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就是大家都不会用了。大家不会用了，变成用鞋子，用这种东西来做减震，甚至小孩子也让他穿那样的鞋子，那就完了。因为你穿那样的鞋子，脚底没有压力，你的脚没有压力，所以你这个脚，小孩子的脚在发展过程当中，他没有受到平均的压力的时候，那个脚的发展是不健康的。可是我们如果会这样子走，又搭配科技的这样的进步，会不会成法更？不会。你一点点可以，一点点当下去的时候，你可以贴到地，你可以感觉到地，这个的减震还可以。
可是你如果下去，你感觉不到地，那种那么厚的啊，现在的篮球鞋啊，或者说 hiking 鞋，我不晓得你到店里面去看那种所谓的走路鞋，都是这么厚的减震，这种你踩下去，你感觉不到地，感觉不到地的时候，你的脚你会发现你的脚它会晃，你的脚会晃动。你的脚如果晃动，你的脚踝就不稳定。你脚踝不稳定，你的膝盖就不稳定，是不是？不稳定的意思是什么？不稳定的意思是他们随时要做调整。膝盖不稳定，髋关节也不稳定，所以你的身体一直在适应那个随时在改变的那个不稳定。就刚刚讲到这个重心的问题啊，就是说这个胯要很感知，就是要感知到身体这个重心。对。那走路的话，你假如没有就是说你重心没有真的落下去的话，事实上就是说就物理来看的话，它是有一个叫做透，就是说它有一个扭力。对。这个会让你额外负担一些，对，就是说让你的肌肉额外负担那个就是另外的一个偏离的一个力量。对。那假如走1万步啊、2万步啊，那个就会造成你额外的疲倦。对。对。另外一个。对，就讲它会晃动嘛，因为它随时在调整嘛。对，你的是不是？没有压在腿上，而是有一点点斜度的话，那就会产生那物理现象的那个叫什么透，叫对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是现代科技，所谓现代科技，它的思考是来源于什么？来源于一般的人们使用身体的错误方式。那改正的方法不是去教导大家用正确的方式使用身体，而是给他一个工具，让他感觉上面他省力。因为教导大家使用正确的方式走路，它不是一个生意，它不会变成一个生意。可是给你一个舒适的鞋子穿，它是一个生意。所以穿千层鞋真的会很养脚吗？啊？穿那个千层鞋真的有很养脚吗？对啊，因为北京的单价蛮高的，北京他们卖的千层鞋单价是蛮高的。它有很多种。对。它有很多种。你不要买那个底下也是布的，因为底下也是布的，它有些地面还是太滑。要买有一层塑胶，有一层胶的，哎。可是这样它那个气会不会透不出去？不会啊，因为它透出去，它那个棉的，它那个千层底的中间的地方，对，就是中间地方它就会透出去了。看不懂？所以这个是我们要去采取一个正确的姿态的一个很重要的地方。你有这个理解，就不会跟着流行，跟着市场走，好吗？以前台湾一个做鞋的老师傅跟我讲，你们挑鞋啊都乱挑，不懂怎么挑鞋。我说那要怎么挑？他说第一个，脚后跟的地方要稳定，脚后跟的包覆要稳定，脚后跟不能是软的，因为你那样子你的脚下去，你的脚跟的地方、脚踝的地方它才会稳定，而不会晃动。第二个，两边的包覆，不管高或低，两边的包覆要稳定，是不是？他说最起码要这样子。那你现在到鞋店去看，你去看所有的鞋子，你很少能找到脚后跟稳定的，除非是传统的皮鞋。或登山鞋。对。那是什么原因？大家知道，当我们走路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最重要的点？这个脚最稳定、最重要的点，这是一个嘛？是吧？这是一个。
这是一个嘛，这是一个嘛，是不是？而一个脚要稳定，是不是这3个点要稳定？是吧？你如果这个脚后跟的包覆这边是软的，你走很久的路，你一直走，它这个地方啊一直在晃动。你这边如果是软的，这边的包覆如果没有是软的，这2个点也在晃动。所以你的脚在走路当中，你走短的还没关系，脚受得了。你这3个点都在晃动。我们知道脚里面那个小骨头、小肌肉非常多嘛，是不是这样子？那个小骨头、小肌肉一直在晃动，一直在晃动，它就不会在正位。那它是承受全身的压力的。那它一直在晃动，不在正位的时候，它怎么去承受你这个压力？你那个压力有的时候在这边，有的时候在这边，有的时候在这个肌肉，有的时候在这个，它一直在跑啊。听不懂？所以这个要懂啊，这懂了以后，你就可以省很多事了。好了，我讲太多了，哎，你要问？没有。那老师说那个脚跟要稳定，是左右不要弯脚，还是他不要站软的地面？不是啊，脚跟的结构要稳定啊。因为有一些学生他们太宽了，就脚在里面乱动，他有的那不行啊。那个你一般穿流行啊，你穿短时间，你穿短时间没有关系啊。所以他要保脚，还是对，哎，德国有一种健康鞋垫，它是直接就装下去，然后确实会把这边固定。可是这种是不是常用？其实不太好。对呀，这样说可以，就是1战或2战，就是士兵穿那个才可以日行很远的那种。对呀，特殊情况下穿是可以啊，会有帮助啊。比方你讲的士兵，是不是这样子？一般人不要去用这个用上。就是该训练的就要训练到，该训练的要训练到。哎，啊。